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小猪佩奇，泥坑。今天下雨了，所以佩奇和乔治不能在外面玩。爸爸，现在雨停了，我们能出去玩吗？哈哈，好的，你们两个去玩吧。佩奇最喜欢在泥坑里玩。我最喜欢在泥坑里玩了。佩奇，如果你要在泥坑里跳，你必须得穿上靴子才行。对不起，妈妈。乔治也喜欢在泥坑里跳。我说乔治，如果你要在泥坑里跳，你必须得穿上靴子才行。佩奇喜欢照顾他的弟弟乔治。好了，乔治，我们再去找几个泥坑跳吧。佩奇和乔治玩得很开心。佩奇找到了一个小泥坑，乔治找到了一个大泥坑。你看，乔治，那里有个很大的泥坑。乔治想第一个跳到泥坑里去玩。等一下，乔治，我得先检查一下这里安不安全。很好，你可以放心的玩了。对不起，乔治，只是些泥而已。佩奇和乔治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。来吧，乔治，我们快点去给爸爸看看吧。哦，我的老天哪！爸爸，爸爸，你猜猜我们刚才干了什么？让我猜一猜，你们刚才看电视了？不对，你猜错了。你们刚才洗澡了？不对，不对。我知道了，你们刚才在泥坑里跳来跳去。没错，没错，爸爸，我们在泥坑里跳来跳去。呵呵，看看你们弄得多脏啊！糟糕。哦，没事，只是些泥而已。快清理干净，别让妈妈看到你们这么脏。爸爸，我们清理干净之后，你和妈妈也会一起来玩吗？是的，我们都可以在花园玩。佩奇和乔治穿着他们的靴子，猪妈妈和猪爸爸也穿着他们的靴子。佩奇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，大家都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。哦，看哪，猪爸爸，瞧瞧你身上多脏啊！只是些泥而已。Peppa Pig. Peppa Pig.